眼看匪徒就要破门而入了，阿诺把煤气罐放进冰箱，喊来队友帮忙，一起往门口推，又把手雷丢进冰箱，门外的匪徒被炸飞。毒枭面前的监视器也被炸得没了影像，毒枭彻底怒了，他派能打和农师带领第二队人马去清理残局，特警也损失惨重。阿诺和受伤的小黑爬上他们之前凿开的洞，队长和白毛则向旁边撤离。阿诺决定带着小黑去找眼镜求助，突然埋伏在房间的匪徒向他们发起了偷袭，阿诺左手刀右手棍就和匪徒干了起来。只是楼下的队长和白毛中尉藏在厕所旁边，匪徒马上就要发现他们了。这是一个躲在房间里的小弟，要拿枪偷袭阿诺和小黑。阿诺反手夺过手枪，结果了小弟。楼下的匪徒听到枪响上来搜查，队长躲过一劫。小黑知道现在只有眼镜能救他们了，眼镜的老婆求他不要开门。在最后的关头，眼镜还是打开了房门，让阿诺和小黑进屋了，并把他俩藏在了墙后面的隔板里。匪徒凶神恶煞的到眼镜家里搜查，领头的好像知道隔板是空的，一刀一刀的往里捅。这下阿诺他们是插翅难飞了。果然领头的一刀捅在了阿诺的脸上，幸亏眼镜在外面大闹起来，吸引了领头的注意。这时阿诺用手轻轻地捏住刀刃，领头的过来拔刀，阿诺擦掉上面的血迹，终于逃过一劫。眼镜告诉阿诺，他们的白毛中尉是个奸细，阿诺不相信。然后阿诺继续出去寻找出路，他刚出去就碰到刚才追杀他们的那帮匪徒。阿诺被追到一条死胡同，没办法，又是和他们一顿拳打脚踢。阿诺抱着领头的匪徒从楼上跳下来，匪徒在下，阿诺在上，匪徒被压死，阿诺也精疲力尽的在走廊里前行。突然一双手把他拉进一个房间，这时队长他们躲在屋子里暂时休息。队长提议要去救阿诺和小黑，白毛说他们都活不了了。队长这时也怀疑白毛有猫腻，并告诉白毛在这里得听我的。说完他开门就要去救队，刚开门就遇到了能打，他们同时拔出了武器，不同的是能打拔出了枪，队长却是匕首。白毛见情况不妙，拔腿就跑，合着干架你不行，逃跑第一名。能打让队长进屋，并把房门关上，把枪也放在了桌上。随后能打开始脱衣服，队长想你不会是垂怜我的美貌吧？能打说你想多了。说完就开始和队长锻炼身体。两人一顿广播体操之后，队长不敌，被能打扭断了脖子。